竹科工程师的高消费力大家都想要抢，现在不止豪华车品牌进驻竹北，现在洗车美容竟然越开越多了，闹区方圆5公里之内竟然就有将近20间，而且很多他们都是主打服务超跑还有豪华车的旗舰店，甚至连日本的五星美容都来抢市。快速检查车况，简单清洁刹车，水枪把车冲湿后，接着两手并用帮底盘、铝圈、车顶等仔仔细细上泡沫再冲掉，爱车瞬间干净溜溜。日本汽车美容品牌进军台湾，首间旗舰店抢进竹北，就连日本社长都亲自飞来展现职人洗车。不止讲求日本职人的技术，现场还宛如汽车展示间，明亮宽敞的空间，还有一间休息室，让车主能舒服的等待爱车，还能边欣赏试坐过程。讲求日本原汁原味复刻，就连这台洗车设备都是日本直送，要价70万日币。计费方式也很不同，不按照品牌，按车身尺码定价格。甚至一般中型车洗车30分钟，新车标准一年行镀膜只要2小时。高要求高效率，就是要抢攻竹科工程师们荷包。看好这里的消费力，由园区带起的这个消费能力都有目共睹。第二个，我们知道这里的客人的要求非常的高，今年的目标预计应该能够超越去年的100% 以上的成长。BMW、宾士排队等变漂亮，其实竹北洗车美容也越开越多。摊开地图，闹区附近10分钟车程，方圆5公里内就集结近20家。像是庄敬武街、胜利11路，几乎一条街上就聚集2-3家，当中更不乏旗舰店，甚至专攻超跑豪车服务。这边公司一个 7 都可以停一个保时捷什么的，做得不错。对，那当然车子就换了，越换越好嘛。那洗个车大概大家也没有空，毕竟今年汽车美容市场产值估达583亿，未来5年也将以2.6%的年增率稳定成长。竹北又是最多竹科工程师居住的区域，人均收入消费力道超强，店面抢先插旗准没错。东森财经新闻，王家宏、叶子晶，竹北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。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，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